近期杨紫在某活动上自曝，她跟刘涛、蒋欣、王子文、乔欣这《欢乐颂》五美已经获得春晚的邀约，目前正在紧张排练中。有记者探访得知，五美此次不只要登台献唱，曲目已确定为《欢乐颂》，而且还将携手 TFBOYS 一起合作，共同作为开场重磅节目嘉宾出现。此前在某节目发布会现场共同担任评委的撒贝宁调侃刘涛称，他上春晚是去年就定下的事情，当时被大家解读为一句玩笑话，看来春晚康爸子小撒同学默默地说出了真相呢。去年刘涛搭档林心如、梁咏琪献唱一曲《山水中国美》，让人惊艳。此次五位美女同台，还是跟当红的 TFBOYS 三小只合作，更加引发期待呢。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曾经靠得那么近。